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在重庆搞高空作业的小林，今天来返一个工。上次打了胶刷了防水，下暴雨有点渗水，今天过来解决一下。售后这块必须得安排到位，让我看看怎么个事。这些接缝处全部给它补上，完全杜绝一切原因。哟，还好我眼疾手快，就我这反应速度，给人美女业主都看呆了，嘿嘿。漏水就是这个地方，它这里有个接头位置，有一点点小缝隙，把它全部铲了，把胶填满，必须解决问题。搞定，大家伙有业务尽管骚扰，收工。